聊天室表脑好棒。现在在影片开始前呢，大家请记得帮我按赞、订阅、打开小铃铛哦。Hello， 大家好，我是蔡。现在我们人在哪里哦？我现在人在九龙站的丽兹卡登里面，因为今天呢，我们终于要去吃我们心心念念的天龙轩。我身边朋友都吃过喽，然后都给超好评哦。今天呢，就要来试试看它到底合不合我的胃口。But 我先跟大家讲一下，因为天龙轩呢在丽兹卡登里面，所以我们之前常开玩笑，就会有一些女生，然后她们就会打扮得非常的漂亮，坐在天龙轩的 lobby 钓一些老外之类的啊。所以我今天打扮的还可以吧？要开掉了吗？开玩笑的啦，可是等一下你们可以看一下，现在可能太早，她们可能会在 happy hour 的时候出现吧。我们走吧。天龙轩的位置在102楼，所以我们现在要去102楼，而且竟然这有人在跟结婚呢。可以直接开抢了吗？不要乱讲。听说哈，也不是听说啦，我们就有打电话问了，其实他们是满的哦，今天是订不到的。那我们为什么可以进来？因为我们说我们是天才小队，我们要拍摄，所以给我们瞧了一个。我以后只要说我是天才小队，我全世界哪里都可以进去。应该不是，他们看到我应该更开心吧？应该吧。今天位置都是满的吗？哦，对，但是还是满的，超级满。哦，对，这个是有名的一个 Golden Corridor， 很多客人都会在这边拍照、打卡，还有结婚照都有。来，帮我考我一下。看完了，看不见了。Dynasty Court。 Oh my god， 人呢？怎么你一进来就很融入这里啊？没有，我今天其实呢是想要气质一点，因为毕竟跟我平常的人设比较像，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就特别的兴奋，然后特别的开心。来，各位，欢迎来到龙轩。来看一下外面，如果没有下雨的话，就是非常的美。如果是照另外一边的话，应该就是看维多利亚港。我们今天就只有码头，还有一些建筑。都错了，我们有天菜可以看。You got it。一种五道菜的。哦，我们今天是吃菜色，还是你们是有dim sum的部分？dim sum也有部分的，然后后面就是我们的阿拉卡。一定要点阿拉卡啊！我就是一个阿拉卡人啊，你知道吗？你们知道什么是阿拉卡吗 ？No。我也不想解释。没有啦，就是来，请专业的跟你解释。就是单点的意思。好处按自己喜欢，对，按自己，对，没错。那今天你有什么推荐？我们是来天龙轩一定要吃的。不是很多，有五款点心。有五款点心是一定要吃的。一个是那个中东极品鲍鱼酥，接着是那个橘的菠萝叉烧包。菠萝叉烧包，菠萝叉烧包，哎，试试看，大家比较知道，不好意思哦，应该是天好运。但是呢，今天我们来试试看天龙轩的，好。接着是我们的招牌 XO 酱煎的萝卜糕，好。接着是那个龙凤烧麦王，它一份里边有两颗不一样的，一个有带子，另外一个上面是虾球，最后一个就是我们的招牌虾酱。那还有什么东西？因为我看他们有吃那个叉烧还是什么东西？叉烧的话是我们那个招牌西班牙黑豚牛叉烧。啊，那是小时前订，已经吃不到了。好，帮你看一下。好的，谢谢。各位观众，你们知道这一间包厢的低消是多少吗？6000。这一间低消20000港币，非常非常的尊贵，我非常期待它的食物啦。这个是我们招牌菜中东极品鲍鱼酥，这个塔的底下是里边有黑椒粒，还有烧鹅粒，好，旁边是熬出来的鲍鱼酱。哇，这个酥皮摸起来就很有料了。哎，这不能带我去任何地方哎！它这酥皮是100分的酥皮哎，咬下去它直接融化在里面。我这是鲍鱼卤过，它鲜甜的味道有，然后它有自己的料理的方式的味道。它的酥皮呢，里面这个奶油香气跟蛋的香气跟鲍鱼结合在一起，然后再配上那个酱，助长这个鲍鱼的味道。它咬下去一整个，我傻眼哎！它的酥皮。1000分，你就是吃到他的才华。那我们要下一道吗？好，下一道。
先吃看它的叉烧。哦，它的叉烧很特别，感觉上它是真的就是全瘦肉。你看它看起来有点干，但其实它并没有让你想象的干的原因，是因为它上面的蜜汁整个融合在里面的时候，它的酱就是让它有湿润的感觉。但我必须要大言不惭一句话，它上面的酱很像新东阳肉干蜜汁酱，就是那个味道。然后这一道一到十的话，我觉得惊艳度在6。那旁边的萝卜糕呢？它旁边有附酱油。它萝卜糕是好吃的。来下一道，我的胶一直跑去，不要乱跑胶。好吃哦。不是这个，你不笑很难。来，妹妹，不信你过来，你就懂我在笑什么了。你知道上面那个吗？傻眼猫咪。它上面是跟烧猪一样，烧乳猪一样的那个脆，然后里面是软的，然后它那个 XO 酱嚼起来的香气是一直都会溢出来的感觉，加上那个萝卜糕的风味是非常够，我觉得这一道9分，9.5分一定要点。啊，好惊喜哦，这家店 ，Oh my god！我现在要吃这个虾饺，有金箔给仙女吃的，笋尖对吧？你咬下去，它是有点那种小笼包的感觉，所以呢，它整个笋尖非常清甜，就是你在喝阿嬷煮的得笋那汤有没有？然后再加上它的鲜虾也是很清鲜，所以两个加在一起变成一个小小高汤，让你顺着吃下去，它是有后劲的，就是你吃完有一个味道之后，你后面会回甘在一个味道。哦，好吃到不知道讲什么。它10分了啦，它没有什么好悬念的，它就是10分。欸，这个是日龙凤烧麦，你现在吃的这个应该是白子烧麦。它的味道呢，加了它之后你会觉得啊，这样子原味会不见，完全不会，因为它原味非常非常重，外面的皮非常非常的薄，它里面所有原料你都是完全吃得到的，那个袋子就是没话说啊，就是它已经超出你的预期跟你人生所吃过的烧麦啦，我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啊，非常值得一订。它通常会有一个硬度，你捏下去，我现在画面有6颗哎。哎，你一捏下去你就看到我一捏下去，它就有一个要碎的感觉。我试一下，它跟那个听好运有什么不同？先不要 get offended 好吧，我们素人。哦，完全不一样的味道，完全不一样。它上面的菠萝油非常非常的薄，它这边主打的可能就是薄脆吧，吃进去你完全吃得到叉烧跟它的酱的味道，然后你会觉得说，味道比较重，但是它的菠萝很突出哦。你吃完它之后，后面那整个酸的味道会跑出来，非常好吃。然后它不止一个味道而已，它差不多有3层不同的味道。它外面皮有一个味道，里面的菠萝叉烧包的味道，之后又会带酸甜的味道，它是非常整个在上面这样子的感觉。1到10分，9.5分。我觉得厨师就是个艺术家了。我们看一下，哦。它竟然有一层像吐司的东西，然后我刚刚轻轻吃了它一下，它是像吐司，但是又有点偏糕点，但我目前不知道它是什么。然后下面就是猪肉了，它乳猪好香哦。它上面这一层，它是要把猪肉跟它的皮完全的分离吗？有可能是想要制造空气感，然后吃进去这个乳猪。你听那声音你就知道，它中间加的那个东西让它没有这么的腻，所以这一道呢9分。我觉得它里面的猪肉非常优秀。
家一定很惊讶，说，哎，为什么桌上有两个不同的叉烧呢？哎，他们两个肉是不一样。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一道是用本地的猪肉，这个是用西班牙黑豚肉。哎，他们两个 texture 完全不一样。刚上面是脆的，这个上面是比较软的，它上面是比较软的。招牌，它差很多的，我难怪它有24小时预定的那个资格。然后我觉得台南人可能会更爱它。对我来说，我觉得它有点偏甜，所以我觉得它8.5。真的来吃过天龙轩的朋友，帮我在下面留言。去掉那个腻的。好，我发现这间厨师很喜欢用甜酸的组合，会用酱去综合一下味道。哦，它的香气好香哦。通常这上面啊，人家一般都是用那个虾浆，但它没有，它是完全用一只虾放在上面，非常的暴力简单。然后搭上这个吐司，就是有点像法国吐司的那种感觉。酱料搭上去很特别啊，非常解腻，因为的确它会比较让人腻一点点，因为它的吐司会吸油，加上它的酱，它整个就可以化解掉。个人就是喜欢的虾的种类是泰国虾，整体我觉得我给到7分。直接用瘦的鸡肉，然后它椰肉都是没有拿出来，所以它那个椰肉的味道跟那个花椒还有汤的味道是完全结合在一起的，它不会有那种你喝鸡汤有时候会觉得太油腻啊，它不会很清爽。好大一个花椒，然后里面的椰果、椰肉。然后鸡肉几乎没有一点，就是一点点油，一点点油，好好喝哦，满满椰子味道，可是不是那种就是你会觉得恶心的椰子味道。鸡汤是一个，你很明显它是鸡汤，然后之后你会有椰子的感觉。然后椰子又不是像那种很重的味道，然后在下面一层呢，他就跟你讲说我现在就是清甜，你就是喝我。你进来这边认识了一些新朋友，有一点，有一点，嗯，哦，喝一下鱼汤。这个汤呢，就是它味道就比较偏重，然后呢，你可以感受得到，就是你哪里好像要被滋补的感觉，就感觉我整个人很润，擦了一层保护的东西在上面。你现在喝下去的感觉就是这样，好喝，嗯，好喝，但是它还是我的 my favorite， OK。哦，冬虫夏草，虫草桂圆炖水鸭。嗯，这个就是很传统汤，然后它鸭的味道很 好，就很像酸菜鸭，但它没有那个酸味，然后带了滋补的味道，但滋补跟中药是完全不一样的哦，但它的味道是比其他两位还重的。OK， 这是我们的三叶午餐 set 哦。那刚刚呢，我们是不是有来一个萝卜糕，还有叉烧，本地的叉烧，就是有点新东洋的感觉，那个它是它的前菜，然后我们还有一个汤也是它的，不过我先来试试看。它这个 set 值不值得？它这边是干贝，嗯，它外面的皮跟它完全没有关系，它很像你在吃咸酥鸡，里面是干贝的感觉。但我觉得它的卖相果然是 set， 我觉得它没有我们刚点的那些东西那么优秀。然后还要加里面的这个一起吃，哎，哦，是有油葱的，是油葱，嗯，油葱很好吃，油葱很好吃。还有香港的最具传统的一根菜，芥蓝菜都不切的，好吃，好吃哦。它芥蓝菜很好吃，因为它有的会太软，有的会太硬，完全没有，刚刚好。我真的太饱哎，味道应该是它的牛肉真的就是很有香港牛肉的风味，就比较滑、啊，比较嫩啊，对。这个饭叫做虾干包粒荷叶饭，好吃哦，它就是好吃的。
豆沙，它就是有那种海滩感。我来试一下这个核桃。嗯，这超好吃。你们可能觉得还好，因为我喜欢会噎到喉咙的东西。嗯。哦，这是他刚说的谜点。嗯，谜点不是马蹄，口感完全不一样。燕沙。哦，听到那个饼干脆脆的。我觉得这边我喜欢的就是它，我喜欢窒息感，但我不喜欢沙感。然后我们的 set 就是这样加汤，所以啊，你看它前面是什么新东洋烧肉嘛，那不愧他们是一个 set 的嘛，对不对？那这个差不多的水平是差不多的价格是多少？是每位差不多618块钱港币，普普，这价钱是有点贵的，没有到我的期待值。那我们差不多回头，前面那个完全不一样，那个是完全不一样的世界啊。OK， 来8000。11000。我们那一天去西贡吃海产，212。来，今天总价4171，它的两倍而已。我觉得我可以 ，CP 值很高。需要你不要舔碗呐，对，你连妹的都喝完了。啊，妹不喝，我喝啊。它超好吃，因为它吃到后面，它还有一个微微凉凉的口感在里面。来，妹妹什么？你好热。我老啊，怎么了吗？你要不要趁现在跟梅凤姐，我爱你，梅凤姐，如果你有看到这支影片的话，我喜欢你，有机会请找我拍。好。现在蔡文我们说，如果仁和制豆厂跟天龙轩，我们两间只能选一间，吃了一间，其中一间就要消失，我们要选哪一间？抱歉，我还是选仁和。啊，我要天龙轩，一定天龙轩的啊。我也选天龙轩。你们现在开始是我敌人，你们三个背弃了豆腐花。可是你看，你那个豆花如果没有它，你可以找别的东西去代替吧。但是那个酥皮是没有办法代替的。酥皮是1000分的，它那个是1000分，没有办法。所以我们去其他国家吃说，哦，超好吃的，可是没有。可料。